过来，哎，妈在叫你，过来的，过来，走过来，旺旺过来，他叫不过来的，旺旺过来，过来，你都叫不过来的呢，你是怎样？已经玩够了哦，因为大王变的 Eagle， 我这样叫他，一个，一个来，一个，一个。好，自己跑到自己怎么样？猪妹，来。以前猪妹也是跟他一样啦，你现在都随时叫着来，你看差很多啊。啊，他是为了追我过来，不是要找我。哎，放他的原因不是说我能够叫着回来哦，他现在也是叫不太来。但是哦，他自己最后玩一玩会回来，不是我叫他回来。哦，所以我现在还没有把它训练这方面哦，所以我不要一直叫它，因为你一直叫它，它对这个指令会不在乎，会麻痹。我是等它自己回来了。哦，它如果我发现它根本就不会回来，啊，很久，我追它，像那追那种柴犬一样哦，我就不敢放。哦，这个那个它跟柴犬还是不太一样，哦，只是说这个还要再加强训练。带他去外面哦，在我们的社区的公园啊，我看他怎么越跑越远，叫他不理我。后来我跑去看哦，他在吃人家丢掉的那个垃圾食物哦，妈，结果还跑给我追哦。所以他这个狗就是问题已经出来，就是他找到一个东西他喜欢的食物或者是垃圾，你要去弄他的时候，他会跑掉，叫都叫不回来。哦，他刚刚被我这个重重的矫正了，很惨。好，现在其他狗都回去，他留着他，我一叫他就要来哦，不管我讲多小声。一个来 ，yes， 他来我都是和颜悦色，不可能打他，就算他我叫不来他。一个小时跑回来，我也不会打他。我打他是在什么时候呢？他刚刚在吃那个东西的时候，我迅雷不及掩耳，往他头上敲下去，干了一声哦。你没有这样弄，这只狗又完蛋了，你根本叫不回来哦。去 ，OK， 走，走走走。好，我再一样叫他哦。你看，我现在一动，他就过来了，我叫都不用叫。来，来吧，来 ，yes， 有没有摇着尾巴过来？有没有？他现在知道了哦，我这个来不是要给你吃东西哦，哦，不来你就死，你就死路一条哦。说真的啦，我为什么要这么严重？他吃到那个脏东西，可能就死掉了。OK， 去。来，对 ，OK， 好，走走走，回家，回家回家，棒棒棒，哦，谁叫你？好，我现在要测试一下哈，就是说，我这个是客厅嘛，他们平常都生活在客厅啦，啊，里面是狗舍，哦，就是他们也可以去，如果尿很急，可以去尿尿，啊，可以去上大号 ，OK 的。可是呢，有时候我会把他们关在外面，所以他们有一个印象哦，就是说好像到狗舍就是要被限制活动，他们心理上是不太愿意来的哦，跟人一样啊，哦，你到那边就是可能是关紧闭，他以为是这种感觉哦。可是我现在开始要有做过一些训练了，但还没有完全的那么100%的执行，我试试看。你如果在室内都做不到哦，你在外面他有受到诱惑的时候哦，你根本不可能把他叫来的啦。
他一样要去吃什么东西哦，捡东西，啃完他才会回来，或者是去追一只狗，然后他不理你，或追一只猫哦，你都叫不来的哦。我现在我走到狗舍里面哦，我叫叫看这两只哈，先叫其中一只。他们不是来吃东西，我手上没有东西哦。一个，来，一个来，来耶，棒棒棒棒，好棒！好，这个要叫他，这个有时候皮皮的哦。Whisky， 来 ，Whisky， 来，你看有没有？他就有一点抗拒了，有没有？来 ，Whisky 来。来 ，yes， 那个 yes 很重要，他知道 yes 是一个标记，是等于 bingo 做对哈、哦，很好，好，他能够克服这个难关哦，很不容易哦。你不要以为在室内都很好叫，比如说你要有的狗不喜欢洗澡，你叫它来浴室，它根本打死都不会去，就这么近它也不要哦，它来有包含一个命令的感觉哦，不是纯粹说给它吃东西哦。这时就是说他跑远的时候我要叫一下。好。一个。来。过来。一个来。来 ，Yes， 来，那、啊、这个威士忌呢？他叫他，我现在手头上的东西他不吃的，但是他要来就好了。威士忌，来，他、啊、不吃，我来就可以。借来，我要去开始叫他啊、哦。先叫那个比较好，那叫什么？准备，来，准备，一个，来，来来，给我，好棒哦！来都要奖赏，好，一样，棒棒棒棒棒，你们棒 ，OK， 去去去。去